文哥来啦！大青鱼，大青鱼啊，这是我们到外面看一下，活的死的，活的草鱼。你不是说大青鱼，怎么又是草鱼了？到底是草鱼还是青鱼？青鱼，我看一下，啊，你，哇，你说看看，活的，哎，哇，这么黑的这皮肤，你这个是哪里来的？这是我水库朋友钓的，怪不得这个皮肤这么黑呢，这个是自然的哦。你想卖给我是不是？卖给你，卖给我啊？你想卖多少钱13块， ？13块，太高了吧差不多吧？ ？13块，现在鱼基本上零售价才卖10块，13块我赚不到钱。那你说说呢10块咯， ？10块，好，10块10块吧。这么好说话的啊，我反正也是钓来的啊？无所谓是吧？啊，行，那就是吧10块钱帮你收了哈。啊，好的， 194，好的，看着今天下雨，我给你抽个整数200块钱，好吧？好，来，先拿好。啊，可以。那我把这我们是做那个五谷鱼片鱼丸的，对我就要这种靓货。今天我就来点鱼片吧。你还买鱼片啊？这样来，鱼片我这边卖40一斤哦，你要多少来1斤多？1斤多啊？啊，行，那我处理下来再给你切鱼片，好吧？好的，好。这么大鱼你是吃不完是不是？吃不完，我家里就2个人吃，哪有吃得了？所以卖给我，顺便呢别买我鱼片。哎，这可以。哎呀，这生意可以，我做你生意，你做我生意了啊。水放干净了，我们刮鱼鳞，然后开长坡度，马上给雅叔搞啊。好的。来，雅叔，鱼鳞刮干净，内脏清理干净，我现在给你搞啊。好的。哇，这个鱼真的是这个鳞片啊，真的是黑，皮肤都是黑色的，这个鱼真的是自然的这鱼。哎呦，老板，你这个刀挺快的啊！你这个刀挺快的。我们杀鱼的刀肯定讲究就是要快会锋利啊，是不是？不过快那个赚钱的工具那怎么行呢？不快怎么赚钱？我家里也有把刀，就是不行，切了没多长时间口就裂开，就卷口。那就证明你那个刀钢材不好。哎，老板，我再问一下，你这个刀是哪里买的？我这个刀啊，我这个刀是厂家定制的，外面是买不到的。怪不得你这个刀，你看用上去又轻快，又一点都没有什么扁口的。因为我现在没砍啊，你那个有时候是切片刀，就比如说你们家里用的是切片刀，那是不能砍的哦。你家里用的是什么刀呀？说一般性的刀呀，我还算买了好的。哦，我这把呢是斩切刀。哦，我这把刀是1刀2用的，可以砍骨头，也可以切片。哦，你看你这个刀多好。我这个买，如果我要这个刀，我上哪里买？我到你这买啊？我这里没有，我这里就这一把，就是这把。那我上哪里买？你真的需要吗？需要的。我一看你这个刀挺好的。哦，这样的是吧？啊，如果你真的需要用得到，你就点我头像到我直播间就能买得到。哦，晚上啊，大概这个价钱多少？我这个吧啊，2位数啊，挺贵的哦，这有2位数吧？是啊，那好，那我到时候到你这个网上面买，对，方便。就这一块给你够不够？差不多吧。给你切薄点厚点，薄一点的。薄点的。行，那不薄不厚更好啊！你这个水平子，哎呦，那个刀就像新的刀。我这个用过的，不是新刀，用了半年多了。啊，你看，好像刚开始用新刀。鱼片要不要姜呢？要不要拌？拌吧。拌一下是吧？行。刘文元，来帮雅叔拌鱼片。雅叔在了吧？这个鱼头呢，我也卖不掉了，已经12点了，我这鱼头送给你吃，好吧？哦，很球的，10尾送给你啊。哦，好的。你也照顾我生意，我也客气一点，辛苦过来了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表达一下我的心意。哦，这个刀是厉害。老板，你等会儿我看看你刀，等我站好口以后，我看看。看我刀怎么了？啊，卷不卷口？卷不卷口？啊，先等我这鱼头做完给你看一下。做完以后，看来你真的是想买我的刀，想检查一下，看质量有没有过关，对不对？就是你切完了鱼片，等我做完啊，1刀2刀，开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乌青的鱼头是很硬的啊，它不像草鱼。我家里的刀不敢砍，来看看。
来擦干净了，你看一下刀面有没有菌刃，有没有崩口？哦，你这个刀是好，前面后面你看都是一点都没有缝。因为呢，我卖这把刀呢，我要对得起我的顾客粉丝对我的信任。是好。如果这个刀钢材质量不好，我是不会推荐给我粉丝的。我们都是做诚信经营，做质量、做口碑的，做生意嘛，对不对？啊。那么准啊！一片64块钱。看一下多少？64。这鱼头呢是我送给你吃的。哦，谢谢。好吧，就收你60。好，我找你40块。好的。啊，来40块，一片洗干净拌一下就好了。等一下啊，等我。